月光宝山是精神是一个老盖法，毛头的话头回来是快的就不吃饭，吃了小儿子毛我是老盖法女子的身体头回来快的头回来说怎么不尝试。你好 Kevin。 你好，我来说让珊珊姐姐把脸露出来。洋洋，看看洋洋，你看看这是谁？洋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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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洋，你看，你瞧，你瞧，瞧瞧瞧，你瞧瞧这个谁呀？睁开眼瞧这个谁？瞧这个谁？快！没事没事，让洋洋自己说，没事。洋，你瞧这个谁？你瞧瞧瞧那个毛毛，你瞧。没事没事，奶奶，奶奶，你先坐那儿。洋洋。洋洋，我妈妈今天因为有事情，所以没有过去看你。洋洋，怎么了？洋洋，不开心啊？洋洋，请教妈妈讲你。洋洋，那边你要说你有个默默就好了，你说你。哎，洋洋，怎么不说话了呀？快点。洋洋，你这边啊？洋洋，你也上几年级了？洋洋，洋洋。你弱啊，你弱呀！没事没事。年底了，快休了是不是？还记得莎莎妈妈吗？行，没事，莎姐，我们先沟通一下，等到你好了之后不忙，然后你过来。行，好嘞好嘞。没事，洋洋，主要洋洋是害羞了。毕竟唠了，主要穿着，你知道不？哎呀，没事，洋洋啊。